这个男人非常幸运，但又十分不幸。今天本应是他的婚礼，可转眼间未婚妻却露出诡异的笑容，变成怪物朝他冲来，瞬间尸横遍野，神圣教堂竟成为怪物的屠宰场，只有咀嚼声在不断回荡。这是特拉洛克事件发生的5年后，不知为何销声匿迹的阿妈祖竟卷土重来，但这次不再是人类和怪物之间的战争，因为新型溶原细胞会使人类感染并且不断繁殖，所以这是真正的人吃人事件。但好在以政府和野作间共同出资成立的4C 组织奉命组建驱除小队，对阿妈祖进行扼杀。虽然力量有所不敌，但靠着精良的装备和精诚合作，也能以凡人之躯堪比神明。而民间有所谓 X 小队专门捕猎阿妈祖，虽然看着不靠谱，但其核心却是我们的主角千亿阿妈祖。众所周知，骑士都有新手保护期，虽然俩人现在只是五五开，但在千亿抽出大宝剑那一刻，怪物的下场便注定是消亡。可战斗结束了，千亿却并没有停手，不停地鞭挞尸体，仿佛在发泄什么，让人不免胆寒。画面一转，在路上行驶的千亿跟随着阿妈祖的气息来到教堂，这里的惨状让人不禁皱起了眉头。看着眼前正在进食的新娘和死不瞑目的新郎，千亿直接变身和他展开战斗，被迫停止进食。新娘十分恼火，出手愈加凌厉，很明显千亿不是他的对手，只能勉强支撑。但就在这时，一枚子弹正中怪物眉心。4C 的到来彻底扭转颓势，对手人数众多，火力极其凶猛，怪物只能不断退逃，但他却不知道逃跑的路线就是他生命的终点。在另一边，已经有人等他多时。阿玛子，神秘的女孩在变身的一瞬间便冲向了怪物。慢慢走，慢慢走，乞丐。为什么会变成阿妈祖，千亿不明白，但这时怪物却抓住机会刺穿了女孩，但她仿佛没有痛觉一样，坚定地向前走着。幸好福田及时出手将触手斩断，千亿也终于反应过来，加入了战局。在两人的合攻下，怪物再也抵抗不住，直接被连腰斩断，彻底死亡。战斗结束，千亿小心翼翼地朝女孩走去，她想知道为什么闻起来是人类却能变身为阿妈祖，为什么明明是人类自己却没有想吃她的冲动。可就在这时，现场居然再次冲出3只怪物。什么神圣的婚礼，这分明是阿妈祖蓄谋已久的盛宴啊！女孩看见，丝毫不顾自身伤痛，径直朝他们走去。問題ねえよ。ザコしかいねえから今の理由でも十分だ。唯有变身冲了上去，三两下便将怪物全部驱除，而黑棋也趁机将千亿弄晕。画面一转，4C研究室内，黑棋终于讲出了唯游的来历。原来他也是一个可怜人，父亲在生日当天变成了阿妈祖，将一家人全部啃食，所以唯游早已死去。后来4C 对于尸体变成阿妈祖的研究获得了许可，但也仅限一只。而正是这个名额的出现，造就了现在的唯游。唯游的存在只是为了将像他父亲一样的阿妈祖全部驱除。听到这话，千亿也忍不住向外跑去。另一边，唯游再次和青山队一起进行抓捕行动，或许是因为重伤未愈，仅仅几招之后，唯游便被迫解体。但即便如此，他依旧不知疲倦地向怪物走去。就在紧要关头，千亿出现，看到重伤的唯游，他彻底怒了，直接变身对怪物疯狂虐杀。战斗结束，唯游却紧紧捂着眼睛。刚刚千亿的行为似乎让他想起了什么，不自主地哼着歌谣。而这时，一道身影出现在众人视野中，是幽。他转身看着千亿和唯游，竟然拿起腰带直接变身，这又是为何呢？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内容，关注豆豆。下期更精彩。